我41了，我很老了。啊，真的吗？对然后他就对对，他就突然跟我说啊，你每个月得付我房租。傻眼吧？就我很傻眼，我觉得他把我当成了外人的感觉。你是所以工具人啊，你不是外人。Hello，大家好，欢迎回到我的频道 Smart Mandarin。今天我们很荣幸邀请到 Ben 老师来到我们的节目，欢大迎家好，大家再来。好。对对对，然后今天一样，我们要聊有关爱情的话题，是关于门当户对这件事情。那这个门当户对这个词，我觉得我有必要先稍微解释一下，因为我怕同学可能会听不懂。对，那门当户对的意思呢，就是两个人他们的条件是要能够差不多的，是要合适的。比方说，一个人他可能一个月赚多少钱，另外一个人他赚的钱应该差不多。或者是一个人的教育程度可能在大学，那另外一个人也应该要差不多。总之就是两个人的条件背景要差不多相似，这样的情况我们叫做门当户对。我自己身边有一些朋友，我看他们有些已经结婚了，有些还没有结婚，他们是就像我跟我男朋友一样在交往当中。那有些呢是门当户对的，那有些看起来不太门当户对，所以结局怎么样？两个结局都还目前都还在一起，都还不错。哪个朋友抱怨的比较多？门当户对的抱怨比较多。哦，啊，真的对，吗？真的真哦，的，可是他们抱怨的不是关于门当户对的问题，他们抱怨的是个性的问题，跟外在的条件没有什么关系，是两个人个性的问题。我们都已经有一点，我啦，我有一点年纪了，对，我也是，我也是。我一定比你老，没有吧？我41了，我很老了。啊，真的吗？真的，哇，我一直你那个以为你比表情也我小，太诚真的，实了吧？真的，我37，我真的以为你比我小哎。哦，真的吗？我太开对对对，心了。哇，运动果然有用，运动。对对对，我们马上报名健身房。你不是已经在健身了吗？我记得。对啊，但是我去的太少了，我应该不是加油天天加油打卡。好，加油加油！就是因为我觉得我已经就是有点年纪了，然后也谈过几个恋爱，我想跟就是老师来聊一聊，就是这个话题，就是老师你觉得感觉爱比较重要，就是对一个人的感觉比较重要，还是条件比较重要？比方说你现在要跟一个人交往。你会看感觉比较多，还是看条件比较多？我想先问你，待会我自己也会回答。嗯好，我觉得如果爱情刚开始的时候，肯定感觉最重要。我觉得嗯感觉是能让两个人真的互相吸引，然后最终走到一起的一个最重要、最基本的条件。但我觉得两个人在一起之后，肯定开始有一个蜜月期，然后这个蜜月期，大家都会给对方呈现自己最好的一面。嗯，比如可对，能我要抢着做家务，我要我没有。我要给你买很多礼物，哦，对，等等等嗯，等。对，但是我觉得等这个蜜月期过去之后，可嗯能就是慢慢的发现对方真实的样子是什么样的。到了那个情况下，我觉得可能每天这个条件上面的问题就出现了。比如嗯可能有一方觉得哦，我自己赚的更多，嗯每次去超市买东西或者是去饭店吃嗯，饭都是我付钱，对，因为开始的时候我觉得 OK，我赚的比你多，我愿意多付多承担。嗯对对，但等两个人那个蜜月期过去之后，可能这个付钱多的人就觉得
我付的钱多，那我在我们关系中，我的话语权就多一点点。嗯，嗯，没错。那另一方就可能也是嗯牺牲自己的感受，可能嗯觉得 OK，你付的多，我就多听从你一点，然后两个嗯人的关系可能从最开始很平等就变得不平等了。嗯嗯，如果教育背景不一样的话，可能一个人他的视野比较宽广，另一个人对，可能只讨论家里的打扫卫生的事情。我觉得两个人可能也少了很多共同语言、共同的话嗯题。我对，觉得久而久之，可能一方就想啊，那我跟其他人有更多共同语言，我为什么还要跟这个人在一起？所以我觉嗯得门当户对还是有道理的。可能在嗯开始的时候更注重感觉，但慢慢的嗯。就会像两个人可能就会越走越远。我觉得门当户对不只是钱的问题，就像嗯，Ben 老师说的，还有什么个性啊，然后教育文化、生活经验这些，我觉得要门当户对，我也觉得比较好。但是我觉得，因为我觉得我自己年纪已经很大，我不想要一直谈恋爱，一直换男朋友，所以对我跟我的对象，虽然我们没有结婚，但是我们是非常认真交往，那我们也住在一起。我在跟我男朋友在一起之前，第一个当然是有感觉，觉得对，这个人的外表有吸引到我。嗯然后他的条件也还 OK，不错。嗯，我跟他在一起之前，我也知道他的背景，然后他的文化怎么样，他的工作。从他的工作，我大概可以知道他的薪水差不多啦，在哪里。然后我觉得，跟我不会差太多。我嗯才觉得我们可以试着交往看看。，OK，嗯，所以你对。们算是门当户对吗？你觉得？我觉得外在条件算是门当户对，但是我觉得我们的生活经验有点不一样。就是我在跟他交往之前，我是一个非常喜欢旅行的人，我去嗯，很多国家旅行，然对后我喜欢当背包客，一个人旅行。然后因为我的工作，所以我会认识很多的外国学生，然后对，我会接触到很多外国的文化。但是没错，我男朋友他是厨师，所以他的生活当中并没有接触过什么外国的文化，也没有认对。识什么外国人，然后他也不爱旅行，诶，他是一个宅男，他超不爱旅行的。这一点是我觉得有一点可惜的地方，但是他会配合我旅行，讲的好像我在勉强他一样，可是他真的是会配合我出去玩哦，旅他是享行，受的，在路程中，对，他是享受的，对，是他不会像我一样，就是说，哦，我想去旅行，我们来规划一下，他是很被动的。哦，对，在这一方面是我觉得我是在交往之后，好像才慢慢发现这件事情。我一开始觉得，哦，这样子会不会我们不太适合，还是怎么样？可是后来我就跟他讲说，哎，其实我还蛮喜欢就是旅行啊，出去玩，因为我都在家工作，有一点闷，所以我会想要常常出去外面走一走。然后他也会给我很多自由，他就说好啊，反正你自己有钱有时间你就去，你知道你在干嘛就 OK 了。啊，这对个很重要，对，就是他对尊重你做你的爱好，对，对。然后我就问他说，哎，那如果我自己出去玩，你工作你辛苦工作的时候，我出去玩，然后你看到我发的那些照片啊，去玩的照片，你会觉得心里不平衡吗？他说不会啊，完全不会，我一点都不想玩，我一点啊，都不这个很喜欢玩。重要，就你们所以，彼此不互相逼着对方去做一些事情，就不会，是都对，给彼对此给自己空间自由，这个对。很重要，我觉得，所以我就觉得说，好，虽然他没有像我一样那么爱旅行，但是他可以配合我，对，而且他不会限制我，我还是嗯，有我的自由。我就觉得，哦，那行啊，还是可以继续交往。
后来觉得没有两个人是100%门当户对的，两个人还是会有不一样的地方。那我们来说说爱情跟面包，因为你知道我们都有点年纪了，对，所以面包嗯，是很重要的。就是对，老是在跟一个人交往之前，或者是在约会的时候，你会去看对方他有多少面包，然后决定要不要跟他交往吗？还是你觉得爱情就是重要，没关系，没有对方如果面包不够没关系。可能要跟同学们解释一下这个面包，面包就是钱，钱，这个你对，面的包就是财钱，产，对，没对，错，经济没错，实力，对啊。对，没错，经济实力，对，我觉得重要啊，就是我会观察，因为我觉得如果对方家里太有钱了，我会觉得对方会比较强势一点啊。会自卑吗？不会自卑，但是我觉得，因为对方的父母非常的有钱，在中国的话，这个嗯不只是两个人简简单单的谈恋嗯，爱，还要看这个双方背后的父母。家庭，对，所以如果嗯我很穷，但对方很有钱，我们嗯在一起之后，我觉得我要常常看对方父母的脸色，因嗯为他们的父母可能期望孩子找一个门嗯当户对的伴侣，那我觉得这个对方父母会给我们很多的阻力。嗯，那如果不就是要结婚呢？就像我一样，不要结婚啊，在一起就好，不要结婚，就没有父母的那如果不去边的，对方父母家，然后去拜访父母，我觉得没问题，就不要就是两个人。不要去他家啊，对，我觉不要得没有去对方父母家。我觉得如果是谈一个中国女生，肯定避哦，免不了要见对方。嗯我也交往过，就是女生跟我，就是她来自农村，所以她从小到大就是很节省的那种。嗯那我们出去旅游的时候，我发现就是金钱观、消费观不一样的话，确嗯，实也会产生很大分歧。对，就虽然我们彼此非常的相爱，但是我们去旅游的时候，我在想，我一年都很努力的工作，如果旅游的话，我肯定想去一个比较不错的饭店。嗯但是他会说，哦，你不要顿顿都去饭店吃饭，就是嗯，我们应该去超市买一盒沙拉，然后今天晚上在酒店的房间里吃这个盒装的沙拉。天哪，这个就让我觉得，嗯我好不容易我花了飞机票到另外一个国家，我想要吃当地的美食，沙拉我在哪儿都可以吃到，嗯，但是他很坚持，就是必须这一趟旅行中每一天要吃一顿那个超市的东西，是为了省钱，为了为了省钱。省钱。是他对，本身经济上有困难吗？还是他的个性就是很节省？他的工作也不错，就是他完全不差去饭店吃一顿饭的钱，但对，是他就是他要节省，觉得我嗯出来玩儿不能只是花钱，我这个地嗯方花钱了，那我这个地方就要省一些钱出来啊，嗯，所以会有这了解。种旅游观念上的冲突嗯，你啊。这刚刚讲嗯到那个旅游啊，就让我嗯想到我以前就是有一个认识的朋友，不是很熟，然嗯后他跟他的太太，他们两个就是在经济上非常门当户对，虽然他嗯们的个性有很多地方不太合，然后他也常常抱怨他太太的一些想法。很奇怪，反正他就是常常抱怨他太太。结果呢，就有朋友问他说：“哦，你这样常常抱怨你的太太，为什么你就不离婚？你离婚就好啦。你觉得他那么不好，他的个性那么差，你就离婚。”结果那个男的他说了一句话，他说：“我太太会赚钱，她跟我一样会赚钱。我们今天如果要去一个很贵的地方，比方说我们要去北欧玩，我们两个都有钱。”他在经济上都可以支持我，我也可以支持他。就是他觉得他跟他太太是
在经济上很门当户对，然后他太太的经济实力不会拖垮他，不会拉低他的生活品质。因为他说他以前就是跟比较不会赚钱的女生交往过，然后他就觉得那个不会赚钱的女朋友拉低了他的生活品质。他啊，觉得他那么辛苦赚了那么多的钱，他是高级工程师，他赚了那么多的钱，他就是要自己享受的。可是当他享受的时候，他又需要另外一半陪着他一起享受。那要陪着他一起享受的那个另一半，就一定要跟他一样有钱，要不然的话，他就得帮那个另外一半付钱嘛。那付久了，他就会觉得不平衡啊。对对，他说完这个故事的时候，我完全明白他在说什么，因为有点年纪的人，我们都会知道这个就很现实啊。对对，我嗯，们在大陆有一个词叫做搭子，他只是什么意思？听不懂。搭子就是说，你要找一个人陪着你去做一件事，你嗯，可能自己没有办法，或者自己去做的话，你没有那么的享受，你需要有一个人陪着你。比如你对，去米其林饭店吃饭，你自己去吃的话，就会很尴尬，对找一个吧？伴的意思吗？找一个找一伴。个伴，对啊，所以我觉得你这个朋友他可能把这个生活品质放在爱情的前面对，啊，他觉得享受是要比爱情更重要，所以哦，有一个搭子可以跟他一起去享受这些嗯，奢侈的生活的方式，我觉得很重对，要啊，因为他的年纪跟我差不多，所以嗯。他也常常跟朋友说：“哎呀，我已经没有在追求爱情了，爱情是什么，我已经很久都不知道了。对啊，这就是一个长期的搭子啊。因为我看现在，如果你看中国的小红书 嗯，APP，有人去看演唱会，自己不好意思，都会找一个搭子，说哦，没有人跟我一起看演唱嗯，会，或者是健身的搭子，这样哦，所以搭子其实不一定是爱情的，他可以做任何事的搭子，对不对？也不是朋友，就是我需要一个一个人过伴，来，一个对，伴，一个伴一起做一一个事情，个伴。对，哦，可是我觉得这嗯，个朋友讲的其实蛮有道理，不是说爱情不重要，但是，唉，如果今天一个人他很辛苦赚了很多的钱，然后他对，找一个工作不认真、收入很差的人在一起，这嗯，个这个爱情可以多久？这个爱可以多久？对对对。同意，他应该是觉得不平衡，所以他嗯。需要一个固定的搭子。你会因为，比方说，对方他可能经济条件不怎么好，考虑分手吗？我觉得看是不是在恋爱的蜜月期里边，我觉得在嗯，蜜月期里边应该不会考虑分手。当然，嗯嗯嗯，过了那个蜜月期之后，就是生活只剩下每天的柴米油盐，那个时候很多矛盾就会出现。啊，对对，其实我跟一个女生分手是因为对方太斤斤计较了，就是哦，她有买了一套房子，她买房子的时候她花光了积蓄，所嗯，以她房子的装修的钱还有家具的钱都是我付的，我其实有付了很多很多钱在里边。对，当我们搬进这个家之后，我也是就是去饭店呐、或者是超市啊，基本上就是所有我们两个人生活中的费用都是我出，因为我嗯知道他已经为房子就是花光了积蓄。嗯我会觉得，如果我每个月花这么多，可能我不太需要去付这个房租，嗯，但是对他特别装修我也付了好多好多钱。对因为那个钱我就觉得你就拿对，去吧，我就无所谓了，家具的哦，钱都我付。对然后对对，他就突然跟我说啊，你每个月得付我房租，傻眼吧？就我很傻眼。对，就第一个月就说，哎，你什么时候给我房租呀？天然后我在哪！想，
哦，我们都在一起3年对了，然后你要对，买房子，我都打算这个钱都给你了，我都没想要跟你去 A，然哇，后天你现在呐，要每个月跟我收我的房租，就我觉得他把我当成了外人的感觉，你是所以工具人啊，你不是外人。他完全利用你，帮他就是付装潢的费用，哎，还有生活我当时费。当时我就很生气，我就说好吧，那如果我要付你房租的话，那我们把我付的这个家具的钱和这个装算一算，修的都算一算。这么算完之后，就是发现我2年半不需要给他任何的房租，然后就后来因为这个事情吵啊吵啊吵，就对，分手了。哇，分手重点是钱有拿回来吗？没有拿回来，就是后来在一起住了1年，我就搬走了，就算了，我真的不想斤斤计较这些事情。对，各位同嗯，学，这就是一个成语，叫人财两失。人财两对对对，失啊，贝老师。因为我是真的那种不太喜欢跟人直面冲突的那种。既然那么在乎，那么斤斤计较这些钱，他也不会轻易的给我这哦，些钱，因为嗯我当时就是觉得，OK，我们在一起很久，我们关系嗯，很稳定，你需要帮助我，当然无支条件的持你，支持，嗯但我没嗯。想到你还是把我当成外人。对，我这里没有一杯酒，不然的话陪你喝一杯。真的好难过的故事啊！非常感谢 Ben 老师今天来我们的节目跟我谢谢 聊这 Katrina 老个师的这个话邀请。题。那嗯，我们就先跟大家说再见吧。嗯，好的，大家再见，拜拜拜。拜。